大家好，我是小慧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，也非常感谢您百忙之中收看我的视频。今天给大家分享的内容是：心脏好不好，看脸就知道。脸上的这些信号多半是心脏出现了问题，中老年朋友一定要注意了。心为体内众多脏腑之首，虽然它仅有拳头大小，但其作用却是无法被替代的。身体各项功能运转几乎都需要心脏供给血液来维持，但它又是相当容易受伤的脏器。心梗、心功能不全、心律异常等的心脏病变，每年都无情地夺去了几十万人的性命。脸部是身体的缩影，从脸上我们可以看出多个脏器的问题，特别是心脏，只要多观察脸部异常，能够及时地掌握心脏健康与否，把给身体带来的危害降至最低。心脏在出现问题前，我们的脸部也会有一些变化，如果出现这些变化，就要引起重视了。一、心脏的重要性。心脏的重要性主要体现在维持生命、供应能量、调节血压和保持内环境稳定等的方面。一、维持生命。心脏通过跳动将含有氧气的血液泵送到全身的细胞组织，同时回收含有二氧化碳和代谢废物的血液，确保了身体的正常运转。二、供应能量。心脏的跳动保证了血液的流动，输送营养物质、氧气和能量到细胞组织，满足身体各器官和组织的能量需求。三、调节血压。心脏通过调整心率、心脏收缩力和心脏的舒张力，保持血压在正常的范围内，为身体器官提供恒定的血流环境。四、保持内环境稳定。心脏的跳动可以保证其他各组织器官正常的工作，从而维持体内水分、电解质、酸碱平衡，维护身体内环境的稳定。在人体的各类脏器中，心脏占据了绝对的领导地位。所以，如果心脏出了问题，那么供血和输送氧气的能力肯定是弱了，那么一些表现就出来了。尤其是脸上最容易发现和辨认，脸上出现这5种异常，可能暗示心脏出问题了。一、嘴唇发紫。通常来说，心脏不好的人，身体的血液循环会很差，就会导致身体某些的器官供血不足。如果嘴唇经常发紫或者是青紫色，这也是心脏不好的典型表现。英国曼彻斯特医生亚当斯姆博士表示，嘴唇发紫或者是呈现青紫色，可能是血液循环不良导致的心脏病的问题。这是由于心脏泵血异常，使血液血氧量下降，从而引起嘴唇青紫。二、脸部浮肿。肿胀是身体里的水分多了，导致身体的某些部位或者是全身都变得胖胖的，和身体的很多器官有关系。肾脏疾病和心源性疾病是引起脸部水肿的主要因素。前者导致的水肿一般早晨起床后严重，活动后会慢慢的消退，后者引起的水肿往往伴有气喘。三、眼皮上长黄色的小肿块。对于中老年人而言，眼睛四周出现黄色的小肿块，通常大小跟米粒或者是黄豆一般，可能是机体脂肪代谢不正常的信号，这也是心脏病变的重要危险因素之一。这类黄色的肿块又叫做黄色瘤，更大几率出现在40-50岁的人群，其形成是因为血液里的低密度脂蛋白，就是坏胆固醇水平超标，导致皮下脂肪积聚而引致。四、脖子变粗。从医生的经验来看，脖子粗的人，他们的血压、血脂、血糖等的指标都比较高，这些都和心脏病有关。一般来说，如果男性的脖子围超过了39厘米，女性的脖子围超过了35厘米，那么就说明脖子比较粗。五、耳泽新增。从耳屏到耳垂后外侧缘的皱褶，就是所谓的耳泽新增。有此特征的人患上心脏病的风险高达8倍以上，因为耳垂是由结缔组织和脂肪所构成的，对缺血特别的敏感。当心脏得不到充足血液供应时，而且会因为缺血而长皱纹。耳泽新增的出现能够提示冠心病、
也称为冠状沟。出现耳泽新征的人可能会有冠心病、心肌梗死、高血压、动脉硬化、高脂血症等的疾病。当然，不是说有这5种表现就一定是心脏有问题，还需要结合其他的症状，比如是否有胸闷、胸口疼痛、心跳加快等的现象。如果有，那还是尽早的检查。3. 心梗偏向这3类人，希望没有你。1. 脾气易暴人群。中医认为，怒伤肝，喜伤心，湿伤脾，忧伤肺，恐伤肾。情绪波动剧烈时，血压会随之飙升，心率跳动也会异常，对于心脑血管是极其不利的。极度的暴躁、高兴或者是悲伤时，容易发生心梗，导致猝死。2. 压力大的人群。压力大本身对心脏影响不大，但是长期的处于压力大的状态，一般会精神紧张，长时间的睡眠不足，缺乏一定的运动。如果再没有良好的生活习惯，心脏的负担就增加，会导致心梗的几率大大的提升。3. 长期熬夜的人。熬夜不仅会加速人体衰老，还会增加心脏的负担，提升心脏病的并发率。4. 心脏协会5条保护心脏的方法。近日，心脏协会发表了5条科学建议，指出健康生活方式的5个维度能够保护血管，能够保护心脏病，预防心脑血管疾病。1. 健康饮食。柳叶刀在2018年发表过一项研究，研究显示2017年全球因为饮食不健康，包括盐过量、水果蔬菜不足、粗粮杂粮不足以及精细粮过多，这3个饮食不健康的因素导致的心血管疾病死亡人数高达800万人。足见饮食对于心血管的影响巨大。我们饮食除了要严格的控制饱和脂肪酸以及反式脂肪酸，也就是严格的控制肥肉、内脏、动物油、油炸食品、盐酥食品、糕点这一大类的食物外，同时也应该控制盐的摄入。建议我们每天每人少于6克的盐，每人每天植物油在25克左右，肉类控制在每人每天70克左右，粗粮杂粮占到主食的1/3。2. 规律活动。近年来大量的研究证实，久坐不动会明显的增加三高和心血管疾病的风险。研究表明，坚持适当的有规律的有氧运动，可以将血压降低3到7毫米汞柱，最高可达15毫米汞柱。血压降低6到7个毫米汞柱，既能降低20%到30%的心血管风险。坚持适当的运动可降低25%到40%的2型糖尿病的风险，同样可以降低心血管疾病的风险。英国有一项10年观察8万人的研究显示，坚持运动能够降低心血管疾病风险30%到46%。所以我们要养成坚持运动的习惯，每周3到5次，每次不少于30分钟，多以跑步、骑车、游泳、跳操、打球等为主，这样是利于保护血管、保护心脏的。3. 远离烟草。吸烟不但会导致肺癌等的癌症的风险增加，而且会导致心血管疾病风险增加。大量的研究证实，吸烟是青年男性心梗的主要危险因素，较之不吸烟者可以增加7倍的心梗风险。50岁以下的吸烟者发生严重心梗的风险要比不吸烟的同龄者高 8.5 倍。吸烟者要比戒烟者或不吸烟者早发心梗10到11年。自己吸烟会导致心血管疾病风险增加，而且二手烟也会增加心血管疾病的风险，所以我们要远离烟草，远离二手烟，这也是保护血管、保护心脏的基础。4. 不要熬夜。昨晚抢救了一个90后的心梗患者，这孩子连续熬夜，昨天突然心脏疼痛，120送他到医院的途中发生2次室颤，医生2次电击除颤，到医院后再次的室颤，第3次的除颤，随后被抬上了手术台。造影发现心脏大血管完全的闭塞，开通血管后送回重症监护室。在我的印象中，90后还是个孩子，可是想想90后都30岁、31岁了，
如果再耽误几分钟，没有电击除颤的机会，那么几乎就是必死无疑。年轻人别那么拼命熬夜，这样拼下去真的会把命拼没了。睡眠不足6小时的人，比起睡眠正常时间的人，心血管风险增加了 9%， 死亡风险增加了 12%。 每天睡眠不足4小时，死亡率会高 180%。 请大家规律作息，不要主动熬夜，保护心脏。5. 减轻压力。我们经常能看到青年人猝死的新闻，按道理说，青年人比起老年人来说，疾病风险少，身体更健硕。但是为什么近年来青年人猝死的噩耗连连的不断？除了上述4个原因外，另一个主要原因就是压力大。现代人的压力要远远的高于多年前。以前人们最多的就是吃饭的压力，吃饱了啥也不想了。现代人虽然解决了吃饱的问题，可是随之而来的各种快节奏、各种压力，住房、交通、升学、看病、养老、升职、赚钱等等的压力，这些压力如果不能得到有效的释放，长时间就会压出病来。大多数年轻人猝死的主要原因之一就是压力过大。为了保护心脏，请学会释放压力。总之，健康饮食、规律活动、远离烟草、不要熬夜和减轻压力，这5条可行的方法，是5条能够保护血管、保护心脏的方法。请大家尽可能的做到这5点，拥抱健康，远离疾病，远离心血管疾病，远离猝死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所分享的视频内容就到这里了。欢迎大家在评论区分享您的生活经验，也非常感谢您的支持和鼓励。我们下期见。